好，我们再来看看呢，包括北约东进亚洲，现在法国阻挡了吗？北约东扩讲了好久好久，可是现在呢，看起来包括法国首先站出来说，不希望这样做，所以我们来看看呢，北约峰会此刻正在举行，它的公报对中国的批评是历年来最强硬的，而台海潜在的冲突也备受关注，包括我们看到北约秘书长史托滕伯格，他说中国挺俄罗斯，胁迫台湾所以呢，他发出了这个非常强烈的一个批评跟公报大家都可以来注意一下。而另外，我刚刚讲到所谓东扩的部分现在因为包括马克宏强烈反对嘛所以在日本东京设置第一个亚洲联络办公室这件事情已经被否决了。可是北约东进亚太还有其他的渠道或者其他的管道或其他的形式吗？包括日本、韩国、纽西兰、澳洲这4国签约它升级了相互的合作关系。日本首相就说这是一个新的高度，而它的内容是什么呢？这4个国家是北约在亚太的4个伙伴国那今年连续第二年这4个国家去开会那另外他们会分别跟北约签署个别化的伙伴计划，这是一个安全计划吗？还是扩张计划呢？我们看到的国际关系学者这位席琳帕荣他就说这个北约东扩本来原来是向印太扩张，它的目的是通过建立更紧密的战略联系，还有互相操作性来加强威慑性威慑的目的是什么？大家很清楚是这个俄罗斯那如果是在我们亚太地区或是亚洲的话，那恐怕还要加上中国大陆了。同时是美国盟友建立跨大西洋跟印太地区的桥梁所以我们看到这个世界的合纵连横，要这个防谁或是围堵谁这个非常清楚了。而另外我们看看埃尔段我们的 CG 上面写说他是老狐狸，某种程度是一种赞扬的确他蛮厉害的包括因为呢他的位置在这个非常重要的战略地位所以他可以拿来叫板，可以拿来跟美国做一些交换。我们看到拜登就说今年北约峰会代表历史性的时刻。什么历史性的时刻呢？因为土耳其总统埃尔段终于点头让瑞典加入北约，过去一向埃尔段是不同意的所以你看他一点头，好，我们就看到了美国就加速的军售土耳其 F-16那我们再把时间往前倒一点点往前倒一点点的时间，2-3个月前，当时土耳其在选总统的时候，他们大选的时候，我们看到埃尔段是很强烈的控诉你拜登在下指导棋我们看到他在造势活动上面慷慨激昂的指控拜登说，你下令推翻我埃尔段的政权。可是现在他当选之后，可能为了国内的经济稳定他现在选择跟美国合作吗？包括拜登军售他 F-16 战机，以及现在埃尔段改口支持瑞典加入北约了。所以有分析师就说，有可能土耳其会转亲欧洲，这个目的性是在救土耳其的经济，因为我们知道现在土耳其通膨的一塌糊涂，经济危机很严重所以他必须把美国或是西欧，他倾向这些地方来度过他的财务难关吗？而另外，乌克兰必须讲，还真的是非常同情他们他们很想加入北约，可是北约不让。美国也说不行我们看到泽伦斯基他不断的在说这个呼喊说我要入盟他说乌克兰将让北约更强大，可是在北约峰会上大家排站，看起来大家还是不同意我们看看呢，这个泽伦斯基说很荒谬如果北约不在峰会上提乌克兰入盟的时间表，你连时间表都不定出来，这个实在太荒谬了泽伦斯基进一步说，你不设定邀请我们加入北约或者是入盟的时间表，可以说是史无前例的荒谬。可是没有人理他呀西方就说没关系啦，摸摸他的头说没关系，你不能进来 OK 的，我承诺长期安全的保障。这是 G7 G7 说他们要发表一项宣言，说明将如何协助乌克兰击败俄罗斯，并且阻止未来几年的任何新侵略这样的保证，这样的所谓的计划
有任何意义吗？当然没有意义。但是北约到目前为止他们也不可能接受现在的乌克兰加入北约，因为北约公约的第5条就是盟国有任何一个国家受到他国的战争，其他的盟友都有义务、有责任要去协助。所以，如果现在的乌克兰加入北约的话，那很简单的一个道理，就是整个北约要跟俄罗斯直接交战。我们已经多次的说，俄罗斯现有的常规的军力不足以跟北约的整个国家、整个集团的常规的军力来交战，俄国弱多了，所以俄国赢不了整个北约的这整个常规的军力，所以我们一般判断，就是俄国相当有可能在第一时间，他就使用的是核武器来攻打交战的北约的国家。北约的国家也都知道，俄国应该会选择这样的一个战略，所以没有一个北约国家会在这个时候接纳乌克兰进入北约，所以乌克兰进入北约的可能性基本上是不存在的。即使泽连斯基苦苦的要求，即使泽连斯基说给我一点希望，但是北约为了自己免于受到核战争的威胁，所以他们不可能答应满足泽连斯基的希望。所以这场战争在乌克兰还要继续打下去，因为拜登已经讲了条件，他说什么时候乌克兰停止战争了，结束战争了，那什么时候乌克兰才有可能开始被讨论加入北约。那乌克兰要结束战争就有2种状况，一种就彻底打败俄罗斯，但是这个很困难。第二个呢，就是承认现在的被俄国占领的土地，那么永久属于俄国，跟俄国签了一个和平协议。这样的情况，泽连斯基就势必成为叛国贼，要下台。所以我觉得这个可能性不大。另外，北约一直扩张到亚洲的问题，这个知识体大。为什么？因为现在的北约的秘书长是一个反中已经到有点病态的一个秘书长。那这位秘书长被这个澳洲的前总理基廷骂得一塌糊涂，骂说他是极端愚蠢的人，要把欧洲的战争带到亚洲来。他是强烈反对北约进入亚洲。为什么？因为北约如果进入亚洲北约已经从过去的自我防卫性的组织，已经变成一个侵略性的组织。如果他进入亚洲的时候，就会把战争带到亚洲来，亚洲将不再像现在的平静，亚洲将会被卷入一个战火。我们看到在利比亚，北约就是因为支持利比亚的另外一个派系介入他们的内战，把戈达费杀了。所以我们看到北约已经变成一个侵略性的一个组织。他如果进入亚洲来，请问东盟绝对会反对的。因为他如果介入了泰国的内战，介入了缅甸的内战，那未来的战争会是怎么样？是，来请教严正声老师。我觉得当然第一个就是我同意赖老师刚刚讲的北约乌克兰要进去，你先结束战争吧不然的话这些北约的成员国包括美国，难道要现在让你进来，然后我们必须要按照这个北约这个第5条讲的这个，我们要跟着你去打俄罗斯吗？当然不可能嘛。所以泽连斯基希望是说，我现在加入，然后你们的军队就可以进来了。我觉得北约国家也不会那么傻。那你先把这个战争给结束，就像刚才赖老师讲，你either打赢了或者你达成一个协议，但是达成协议了，你进来，保证你未来绝对可以就有一种嚇阻的作用。因为如果你是北约的成员之后，相信未来你不会再有这个俄罗斯敢动你因为俄罗斯还是会考虑这些问题。这第一个，我觉得，所以如果说从这个角度来看，泽连斯基现在去讲这些话，你去得罪人，真的是没什么意义因为要考虑你现在这个情况。你说芬兰、瑞典都可以加入，本来他们就不是俄罗斯的目标，是那他们加入，虽然俄罗斯也不高兴，但是俄罗斯也就算了，因为这个本来就是西方国家。那可是你乌克兰现在的状况要加入，我觉得是很难。第二个就要扩到东边来我们常常讲说北约东扩，以前说不要碰到俄罗斯领土。如果今天到了亚洲，那北约想说哇，我是担心我自己
面临了威胁，结果现在我要去管全球事务，像美国一样，我那么世界警察是世界警察干什么哦？所以我觉得马克宏讲的没有错啊，马克宏我就管我欧洲的事情就好了哦。其实北约有点奇怪嘛，你看从希腊对不对，已经到了快要靠近土耳其，然后一路到加拿大，这个已经这个是北大西洋公约组织有点怪，但是已经好了，就在欧洲为主，勉强还行。对，已经在欧洲，你还要再扩到亚洲，我觉得过度延伸一定会这个让它的整体的战力或整个的军力的不分配会有问题的。所以北约为什么要做那么大的承诺啊？然后如果说还要再跟亚洲加入这些，我觉得没有必要。是，来我们请教这个彬哥。我觉得泽连斯基还搞不清楚状况嘛，因为现在人家北约在谈北约东扩，虽然北约东扩其实问题会很大，可是他为什么要北约东扩？很显然，现在美国跟北约认为他们头号最强大的敌人是中国大陆嘛，不是俄罗斯嘛。那所以，那为什么他们现在会觉得北约东扩是更重要的一件事情？因为你在负责拖住俄罗斯啊，你不知道吗？你正在做这件事情，所以他们就可以腾出手去围堵中国大陆啦。你已经是被人家利用的棋子，你没有发现这件事吗？这摆在眼前的事实就是这样啊！但是北约东扩本身很好笑，因为他们说要发展跟结合印太，你怎么结合？印度根本没参加、没有印度参加了，叫什么印太我也不知道。那印度他是看情况，有一些对他有利的情况下，他是有可能会去跟你合作，但是只有那个情况下，其他时候他不会。印度是完全看情况，只有对他自己有利，他才会加入。所以你的印太说真的啦，根本合不太起来。没有，他的印太就是因为澳洲的西边是印度印度洋，哎，对，有碰到印度洋了。那反正美军在那个 Diego Garcia 有一个基地嘛，对，就这样算。那没有印度的印太，其实我觉得没什么太大意义啦，那个就是自嗨而已。而且我觉得他只是让日本、韩国、澳洲这些帮美国在东边负担更多的责任而已。那个对美国有好处，对这些国家本身没有好处。那我觉得泽连斯基最离谱的就是他居然说北约为乌克兰带来安全，而乌克兰将让北约更强大。请问一下，你要怎么样让北约更强大？你已经让北约的弹药库存全部快用光了，他怎么强大？那再来，如果他真的让你加入北约的话，假设北约真的发疯了，让乌克兰加入，那怎么会让乌克兰安全呢？只会让乌克兰前线可能会被人家丢核子弹而已，不就这样？那是让乌克兰更危险。刚好相反，那当然泽连斯基现在骑虎难下，他必须要这样要求。可是北约再怎么傻，也不可能去做这件事情，不可能会让你加入的。那我这中间我觉得最厉害还是土耳其啊。土耳其前2天其实丢一个话，你知道什么话？他说：“不然这样，我们就让乌克兰加入北约。”对，他有说我支持乌克兰加入北约。他就是在跟什么拜登讨价还价。是，他说：“反正你要逼我让瑞典加入，那我们就让乌克兰加入啊。”那他知道拜登不会同意嘛，所以拜登后来为了交换，就跟他用这个 F-16做交换条件，本来不愿意给了。所以我觉得其实像包括过去的杜特地跟现在埃尔多安，其实都值得台湾学习，怎么样在强权中夹缝求生存。这是台湾要学的地方，而且非常的灵活，为自己的国家争取最大的权益。我们再来看看中美的对峙啊，到底有没有破冰或融冰，或者松动那么一点点呢？看起来很难解冻啊。在布林肯耶伦之后，美国已经宣布了气候特使凯瑞要访问中国大陆哦。那讲的当然是全球暖化以及气候的相关的问题。那可是呢，包括汪文斌当然是一个比较好的回应啊，因为包括气候问题其实没有什么很大的争议嘛，所以他说会有这个各层级的对话，还有保持沟通。只是耶伦这一次的中国行到底成果如何？各方的说法其实不一。可是我们来看看，这个包括你看到耶伦跟中国的副总理何立峰握手之后，美国代表团透过跟中国新财经团队的高级官员会谈，他说已经有主要的目标。虽然一次访问可能没有办法在一夜之间解决方方面面的问题，可是主要的目标已经达成了可是讲的也是很模糊。另外，我们看到美国企业研究所的学者史建道他说因为中国拒绝跟这个美国有军事方面的这个问题进行对话，所以他认为这一次的访问是空虚之旅。
看起来好像已经吃了东西，可是肚子还很饿、很空虚啊！哦，那两边其实必须讲哦，它的稳定的关系，两边的政府可能想做，可是两国的国内政治呢？都有一些这个装腔作势连结在一起，因为国内其实有一些党派，美国尤其是所以都有不同的意见所以情势的变化还很棘手未来还有很长的路要走。另外，我们看到这个是包括法国广播电台新闻网他们的一个这个报道，他说别再幻想了，美国跟中国走得更近的可能性是微乎其微。他也看衰他也看空，他觉得融冰融不了，只能继续对抗。我们来看看北京，它现在的布局是在南太平洋持续在布局，包括您看到所罗门群岛的总理跟习近平握到手了这是7月10号。另外呢，也跟李强谈了那7月11号，这一位所罗门群岛的总理还在驻北京使馆举行开幕仪式。所以我们看到呢，这位总理叫做苏加瓦瑞，他跟北京签署了很多的协议，包括外界很注意的警务实施计划，还记得吗？那个时候澳洲很生气，美国也不开心，可是已经签了那另外呢，大家也这个一般的媒体的评论也认为锁国会在大国竞争中保持中立，这是他的说法。可是实际上他是已经转投中国的怀抱了。那澳洲当然很快的也发声明他说这个透明度他们觉得很忧虑所以你们到底签了什么，内容是什么你的意图是什么，你要讲得更清楚。而另外呢，美国为了抗衡北京也出了招既然南太平洋你北京在布局，那我就把一个大使派去马绍尔群岛。这个大使某种程度她也是亚太专家，是这位女士叫石路蕊她过去曾经在印太地区在亚洲好几个国家都驻点过那也有做过这个处理这些国家的副助理国务卿这样子的经验而且曾经对抗中国恶性经济影响的协调员这个是他的介绍。那另外呢，是不是要派出一些对中国对亚太有影响或是有某种程度了解的人来对抗呢据说他也可以说一口流利的中文。另外我们再来看看香港，香港已经实施国安法3年了美国今天我们看到他宣布他要延长对港紧急状态1年，什么意思呢？就是过去他对这个香港的一些特殊以及优惠的待遇，他就继续取消继续不实施。原因是他认为香港的国安法实施之后，对于人权有一些打压。好，现在问题来了，包括现任的香港的特首叫做李家超嘛。过去他是香港的保安局局长，在国安法实施的时候呢，他就被美国给制裁了，理由就是一样，你打压人权所以现在李家超会不会参加今年年底在这个美国的 APEC 就变成了美国国内2党议员抨击批评的对象。因为一开始美国的副国务卿雪曼是说我们有邀请李家超来美国参加 APEC， 可是他在这个美国制裁的名单上面嘛，所以国务院在6月的时候就改口说还没有决定，现在还 pending 还在想，还在这个还在这个考虑当中。那另外我们看到叶伦访中落幕之后，美国跟中国不断对话，是不是就是为了 APEC 的拜习会呢？会不会这个出席这个习近平，这是第一题，他会不会出席，以及两边到底会不会对话这件事情我们现在还不知道可是外界已经在这个敲碗了，已经在期待了。来，我们先问赖老师怎么看呢？中美的关系由于他们的整个经济占全世界将近40%，所以中美的关系不只是两国的关系，而是全球的关系，大家都很关注。如果我们从过去的历史来看，在冷战期间，由于美国要利用中国来遏制俄国前苏联的一个发展，所以就是所谓的联中制俄联中制苏，所以美国就大幅度的改善中国的关系，那中国也接受所以那个时候是一段的蜜月期。可是冷战结束之后，这30年来，也就是从1990一直到现在，这30年来，中国失去了利用价值，美国人也就不再利用中国大陆了。不再利用之后，中美的关系马上就进入了斗而不破，
就不停的斗。那包括炸南斯拉夫的大使馆，包括军机的擦撞。炸南斯大使馆是在克林顿，军机擦撞是在小布希，然后到奥巴马上来了以后，又搞这个所谓的重返亚太，亚太再平衡，一直到这个川普上来搞贸易战啊，就无止境的一直在斗。那目前来讲，在过去一段时间是斗而不破，可是现在斗到即将要破了。斗到即将要破的情形下，中方看起来的态度就是该破就破了，所以中方在准备破的这一手。可是对于美方来讲的话，他不想破，因为美方已经开始发现他没有准备好，斗到破了以后，美方该怎么办？那因此美国想要刹车了，但是要刹车并不是要改善跟中国的关系，只是要刹车而已。所以目前所有的做法都是在刹车，但是中美的关系不会改善，还是会继续斗下去。那目前中方也欢迎美国刹车，但是如果美国不刹车，中方也接受啊，也就是说大陆都已经准备好，就是该斗就斗了，该破就破，该打就打，那就该怎么样就怎么样。所以你会看到这个当镓跟锗的关键金属提出来的时候，大家都知道中国又释放出它对于整个全国的铝矿还有稀有元素的一个调查，跟全球的这些矿产跟稀有元素的调查都已经完成了。那这样的一个讯号就告诉大家说，必要的时候，接着那就是关键的元素要出来了。那这个对于美国来讲，它的电动车还要不要发展？清洁能源要不要发展？因为它都已经牵涉到太阳能板，牵涉到电动车的电池，因为它绝大部分都掌控在中国手中。那要玉石俱焚也可以啊，反正就是电动车中国可以发展，而你美国就发展不下去，欧洲的国家也就发展不下去，这个也就是准备要打。那现在看起来是美国在刹车了，可是我不认为中美的关系会改善，还是会继续斗下去，只是说会不会回到斗而不破这个现象。另外，所罗门在今年的时候的2月跟3月最激烈的攻防战。2月的时候，美国在所罗门设立大使馆，是2月1号。接着你就看到美国把日本也拉进来了，林芳正赶到所罗门去，那么说岸田文雄带了口讯，而且日本也愿意协助给所罗门更多的钱。接着中国的一位副署长也都到了，然后接着坎贝尔他们也就再来。那经过一连串的这种密集的外交的攻战之后，所罗门的总理在这一次决定他到中国大陆去，而发展战略伙伴关系，这代表什么？代表所罗门选边了，也就选了跟中国的关系，所以警务协定就签订了。签订了以后，美国跟澳大利亚束手无策。目前来讲，在这个攻防战中，中国大陆夺下一城，站稳了在南太岛国的这个根基。来，我们进一下广告。好，我们来请教严正生老师。我刚刚看到布林肯去大陆完了之后叶伦，然后可能凯瑞。那我们以前也讲过，这个商务部长雷蒙多也想去。可是我看到叶伦、凯瑞跟这个雷蒙多，我就想到台湾旅行法好像有一个说法，说过去这个当时通过的这个美国跟美台之间的一种这个关系的这个8项改善的关系里头有提到，美国的经济跟技术部门的部长是可以来台湾的。那我就想说，叶伦也可以来台湾啊。对啊。这个凯瑞应该也可以来台湾啊。然后甚至雷蒙多也可以来台湾，为什么我们都等不到？然后他们都往大陆走。那这也证明就是说，通常两国关系，当然布林肯是打开了一个门之后，下面先从这种技术部门的来开始谈，总比这个国防部长要去谈会好很多。因为国防部长你说那个 Austin 其实也不是一个很有争议的人，也没有像这个很多过去美国的一些官员非常那种
政治性这种我们讲说这种非常 populist 啊，走这种民粹路线，讲一些这种反中的话。但是这个议题它这个主管的业务太敏感，所以不行，那就由这个经济跟这个技术部门。我觉得这个是大概就是他们准备要慢慢改善关系，但是从比较稍微没有这么敏感的议题开始来谈，这是这是关系。但是我们讲说，希望这个谈完之后，说不定这个习近平这个11月就会去美国参加这个 APEC 嘛，但是又碰到这个香港这个李家超的问题哦。我觉得最主要的问题应该还是说，习近平当然也愿意去，可是你李家超现在香港是在。虽然香港在加入 APEC 的时候还不是中国的一部分，但现在已经是中国一部分。习近平会想说，如果你不让他去啊，搞不好我也不想去了。对，好不好？那这个美国就很头大。所以美国现在大概，我想大陆应该一定会有暗示这样哦，否则的话就是说，为什么雪曼他们美国都不敢打死，就是把话说死。虽然国会议员啊，常常都是。为了自己的选举利益或者怎么政治操作，他们会讲一些狠话。可国务院是比较晓得要该怎么处理，所以到现在为止没有把话讲死，就是要看到底你现在美中关系走到一个什么地步。如果美国拜登还想跟习近平见面的话，我觉得在这个时候，可能你李家超要稍微放松一下了。可是他对他还在制裁。对，所以这个可能就要稍微改了，或者就是一个特殊状况，因为你不能把他制裁进去之后，然后万一中国大陆决定不来，那我觉得这个，大陆不去参加 APEC， 这是很严重的问题啊！而且今天是在美国主办，没错，然后更是对这个华府，我觉得是打了一个耳光。那美中关系前面我们讲说，包括耶伦的访问，包括布林肯，那就白忙一场，这些铺陈都没有用了。是，来，我们进一下广告。我们请教彬哥，我觉得美中之间的关系大概就是这样了。未来你说会急剧恶化，我倒也不觉得。但是因为双方现在已经也蛮不愉快了，所以大概就是维持这样的状态。凯利去会也不会有什么太惊讶变化，因为毕竟是谈气候嘛。那气候呢，不好意思，就是大家每次也就是谈嘛，开了20几次会议，到最后还是谈嘛。那真正会有什么具体的贡献或是什么破天荒的发展，我觉得大概也不会了，大概就是这个样子。那现在其实很明显，就是美中对对方都彼此有需要的部分，所以双方也不会真的就想立刻撕破脸，立刻针锋相对。可是问题是，双方也对内部也有一些需要交代的东西。那这个美国可能这边更严重一点，因为美国现在反中变成他们的主流思想，所以就变成拜登为了他自己的选举必须要交代更多。可是呢，与此同时，他又希望能够在比如说这次 APEC 前面能够展现出他还是世界第一流大国，那中国大陆还是不得不去找他谈，所以习近平去不去对他来讲就至关重要。那如果习近平到最后不爽不去，那情况就很不好看。所以他当然是希望他去，可是问题是他又希望他去呢，他现在又没有办法停下制裁的脚步，他还是要制裁他，还是要想尽办法弄他，所以这就变成一个很诡谲的一个现象。那当然。你说现在让香港特首去，可能算是释出善意的一部分。好，欢迎您回到新闻大白话的节目现场，我是钱子，介绍这1个小时的来宾，首先是国际政治专家赖岳谦老师，主持人好，观众朋友大家好，资深媒体人谢寒冰，主持人好，大家好。以及政大国关中心兼任研究员严正声老师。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好，观众朋友，我们赶快来关心最近选战的议题。在这个彰化的街头啊，最近大家看到这一幅大大的看板，就说哇哦，这个人是赖清德，我认得啊。右边这个人难道是小英吗？是蔡英文要再战2024吗？你看到这样的媒体标题，那当然了，有的人就说，哎呀，太矫情了，这是在造神吗？必须讲哦，在选举里头有很多的武器，很多的媒体宣传，可是呢，如果一味的造神，恐怕会有反效果。我们就联想到什么呢？赖清德前一阵子不是有一个桥段吗？在台中
巧遇东海大学的学生吗？后来被人发现，这根本就是赖导，这根本就是演的，是 C 的。可是又有案外案出来了，原来啊，这些学生啊是学生会会长。然后东海大学很神奇的历任的学生会会长，尤其是最近这几届的学生会会长啊，都跟民进党有相当大的关联。于是啊，就有人联想到这一句顺口溜：富贵要人帮，办卡办这张，哪一张？民进党的党证吗？你看到从第29届东海大学的学生会会长开始，这个学生叫陈信秀，后来他离开学校之后，他现在在林静怡沙鹿服务处当主任。第30届的学生会会长叫陈燕瑜在台中市议员黄守达这里当助理。32届会长叫李义信他在脸书上面，他的 social media 上面呢，不断的分享彰化民进党彰化县议员的杨子贤的文章还有第33届的学生会会长吕少奇是现任台中市议员曾威的助理。以上讲的这些人都是民进党籍的所以就有人很感慨的说当年的民进党是在野党，呼吁党政军要退出校园，现在看起来好像变成笑话了有人在校园里头培养自己的下一代，培养自己的新血，这到底是对还是不对大家可以好好的想一想。那我们再来看看党政有多好用，包括在某一些地方上的头人，像是陈明文意外的被踢爆，他是养猪户，而且呢他的养猪场被告发违法超贷明明才3000多万的地，可以贷1亿呀。那陈明文说没有啊，我一切都合法呀。他就把很多的规定翻出来给你看，包括这个公务人员利益冲突回避法，我也没有这个互相的这个冲突，我没有犯规呀。陈吉仲也跳出来为他说项，说没有错这个并没有不法的问题。民进党团更进一步解释说，利益冲突法有排除条款只要基于法定身份就可以依法申请补助，都没有犯规，都合法。可是民众怎么看？一般的民众的这个观感其实很不好。你堂堂大立委你超贷，所以呢，有这个风传媒的文章就要问了：你赖清德砍得下手吗？你在地认同已经成了陈明文家族违法犯罪的托词，把它视为理所当然。包括你说认同台湾，我爱台湾，我爱台湾，就把台湾军事化打造成刺猬之岛。你不顾这个社会观感。你做的事情吃相难看这个才是真正的核心问题，才是问题所在。而另外呢，对于一般升斗小老百姓来看，你政府拿出很多很多的补贴说要帮助我们，我租屋客，我每一个月很辛苦，只赚3万块，可是我租房子要1万块，你补贴我，可是我看得到吃不到。3000亿的租屋补贴发不出去为什么？我们来看看，因为房东不愿意你去报租屋补贴，这样他要多缴税这样他要提高这个房屋的租金，所以我们看到呢，这3000亿的租金补贴多荒谬！对不起，300亿的租金补贴有多荒谬？这么大一笔钱营建署先花了4000万，他要办干嘛？他要租这个办公室，然后还要找91位的行政人员来这个地方办公。然后办公里，当你要解决民众的问题，可是事实上呢，当有民众打电话去抱怨说房东不让我申请，结果营建署这些人是怎么说呢？他们的 SOP 是说我爱莫能助，请找崔妈妈。崔妈妈是什么？无壳瓜牛的一种组织，租赁的一个介绍中介的一个民间组织，有点像是 NGO。你把责任推给崔妈妈，那你这个4000万拿来成立办公室跟找91位行政人员，到底是在干嘛用的呀？崔妈妈接到这么大笔的电话，她当然没有办法处理，她只是一个基金会而已所以她就批营建署说，你拒绝听见人民的痛苦，你拒绝听见所以这么荒谬的事情发生在我们现在的台湾社会上。而另外呢，我们再来看看呢，包括营建署怎么说，他说我们致歉，我不应该推给你，就这样过去嘛？政府到底是在干什么呢？而另外呢，最近 AIT 的这个他们的这个地他要扩大他的建地这件事情也引发讨论。AIT 就在我们内湖，它原来是
大概这么大哦，在这个地方你看到了荧光笔圈起来的地方，这是 AIT 的办事处。可是隔壁这一块预定地本来是金湖国中的校园预定地，他准备把它纳进来加起来6.5公顷。他说需要有更多的空间让这些员工来休闲啊，等等点点。可是呢，台北市要建社宅哦，就在 AIT 的旁边哦，应该是在对面这个地方。AIT 说我反对。他不但要扩大哦，把我们的这个学校用地占领，他还进一步反对说，你不要在我附近盖社宅，因为社宅是像公寓嘛，像是这个比较高的楼层，你会把我 AIT 看光光，不可以，这太荒谬了吧？其实 AIT 对面有很多大楼啊，因为我在这附近可是生活圈呐，早就看光光了啦哦，你还要反对哦？那游淑慧台北市议员他就讲说。这两个地方原来6.5公顷，再加上这个学校预定地，加起来9公顷，白宫也才7.3公顷，太荒谬了嘛，没有道理。而且 AIT 在台湾的这个办事处，居然比美国驻北京大使馆还要大，这个像话吗？我们台湾这么小。哦，那也有很多的报道说啊 ，AIT 租校地扩建啊，其实啊，它是要方便戍守，还有撤侨。为什么要戍守？台湾有没有战争？干嘛戍守哦？那这个郑文灿说这是错误的报道。那我们再来看看哦。全球美国大使馆啊，或者是美国驻当地的这些驻外机构到底有多大哦？我们台湾如果 AIT 这样算起来，应该是这个第3大哦，就全球加起来第3大。第1大是美国驻伊拉克大使馆，占地是42公顷哦，因为周围啊经常有民兵啊，还有一些什么真主党的一些组织啊，讲白了就是恐怖组织啦，会用火箭弹袭击，甚至有一些什么自杀攻击啊，所以它可能需要大一点的这个地方来做一些缓冲哦。那还有第2大是美国驻贝鲁特大使馆，占地大概17公顷，可是这个地方过去也有很多的这个战乱或战争哦。1983年还有发生美国驻贝鲁特大使馆爆炸案，当时造成63个人死亡，所以像这样的地方可能才需要比较大的地方，比较大的腹地。那我们台湾为什么也需要这么大的腹地呢？真的好奇怪哦。我们先请教彬哥来帮我们看一下这个所谓的这个是不是有党政就一切无敌了？吴音宁本来就是小英女孩嘛，那她不管是穿着打扮、发型都跟蔡英文很像，所以她就算她的分身吧，那就是看彰化的乡亲自己喜不喜欢这种样子，那你愿意就支持她，不愿意就自己去想。那至于说历届学生会长，东海历届学生会长都跟民进党有关系，几乎都是民进党的助理，这个很奇怪吗？你以为只有东海是这样吗？台湾大部分的学校都是这样啊，你不知道吗？从什么时候开始的？这10几年前开始就是这样的。对啊，台大历届的学生会长几乎都是民进党啊，对不对？那这个是民进党已经在那边深耕很久了，甚至国民党执政的时候，他们就已经在校园里头搞，然后他们自己在校园里头搞，然后叫国民党要党政军要退出校园。这就是民进党在干的事，一点都不奇怪。只是今天这个被抓出来了，就是这些学生，他有一些根本已经变职业学生。为什么？因为他还在学生的时候就已经在当服务处里头当助理了。然后呢，这一位刚被抓包这一个人，这个人本身就是曾威的助理。然后曾威还在那边讲说什么没有，当时我只是告诉他们说讲话大声一点，我跟他没有套招。那你助理你在讲什么？你还要装吗？还要 gay 吗？这还有什么好说的呢？这就是你们演了一场戏嘛，只是演得很拙劣、很难看嘛。那最近就刚好被白饭之乱把它 cover 掉。奇怪，我觉得这个东西比较严重。结果白饭之乱不过是个消费纠纷而已，可以闹这么大，吵到今天还在吵。然后这个事情已经没有人提了，你就知道民进党多会运用媒体，多厉害。你知道某媒体啊，某亲绿媒体啊，光是白饭之乱这2天已经发了100多则新闻，毛起来发，为什么？就是希望大家忘记这件事，希望大家忘记赖清德造假，不就是这样吗？这明显的。那陈明文会做这种事，你去嘉义问，没有人会觉得奇怪，因为在嘉义有名的明文规定啊，他规定怎么样怎么样，他是负责规定的人，所以他哪有超贷的问题？林北规定就是这样子，不然你要怎样？就是这样子啊，所以他们都告诉我没有违法啊。然后农委会推给嘉义县政府，嘉义县政府是谁？翁章良，翁章良谁？民进党，不就全部结束？大家一丘之貉，全部一挂了。
所以你要去他们承认自己违法，不可能的事嘛。那这个案子现在有人告发他违法，就看司法怎么判。但是忘了告诉你，司法也是民进党的掌控，所以会怎么样，大家心里有数啊。那我觉得最扯就是营建署这个东西。营建署说真的，我们在网络上有看到，营建署现在他在招兵买马，招91个人，是每一个人33000到3万5，然后临时人员做行政，他的工作内容是什么？就是负责这一个租金补贴的咨询、相关的法规的审核，这些相关所有的东西。然后你们花了4000万呢，去找了这么多人来，找了这么多人，总该发挥一些功能吧？结果不是，跟我们当初防疫电话一样，帮你转接。不是，我觉得转接到其他政府单位也就算，就他转接给崔妈妈，那你们为什么不直接外包给崔妈妈不就结了吗？对啊，搞不好还比较省呢。对，你可能2000万包给崔妈妈，崔妈妈还很高兴，因为他们经费其实不是很够。是，那更好笑的就是你们明明没有委托崔妈妈，结果全部转给他，崔妈妈一头雾水，为什么？而且还被骂。对，因为人家以为你们是政府的代理单位，就把他骂翻了。那问题事实是什么？事实是为什么要转给崔妈妈？因为崔妈妈有提供法律咨询服务。是。那我就觉得奇怪，一个民间的机构都可以提供法律咨询服务，营建署为什么不行？那你们找了这么多人来，不提供法律咨询服务，请问一下，你们找这些人来干什么？转接电话现在有 AI 好吗？你知道我昨天接到一个电话让我非常 shock， 连 sales 在推销东西现在都用 AI 了，真的，真的，还某银行直接退来问我要不要贷款。天哪！他用 AI 要贷的，款请按1，对啊要贷款请按2吗？因为我平常还比较客气，我说我现在不需要，我本来想讲，我想我跟你讲这干嘛？直接挂断。他根本是 AI 嘛，所以你好歹用个 AI 吧，连 AI 都不用，你们到底在干什么吃的？我乱浪费这些钱到底在干嘛？然后害民间单位被骂了半死，这代表什么？你一开始配套措施完全没弄，是你推一个法规，推一个新的办法，你配套措施你想不到吗？那如果你都想不到的话，就表示你只是政策买票嘛，你根本无心想要做事嘛。那 AIT 这个东西啊，老实讲，要这块地在，我赞成一个条件，美国直接台湾驻军啊，你连大使馆都不是，你只是个办事处你要这么大块地，如果美国今天跟台湾建交，你说这一块我要驻军，我给你，不然的话门都没有。是建交啊，建交就给你啊，是不是？首先，我觉得赖清德是很可悲哈，他的选举好像就101招，就是这一招，永远在巧遇啊，搭高铁会有人那个生病了，他去急救，反正他永远都是巧遇，那就这一招，没有第二招，难怪他的选情上不去，难怪民进党上下人着急到不行，因为天花板已经看到了，只会往下走，不会往上。如果这些不好的事情越报越多我看赖清德也大概撑不住了。例如说，你看到最近的这个外役监，赖清德变成在野党了，他明明是民进党的党主席，然后又是副总统，又是总统候选人，结果他去谴责外役监的修法没修好，这个很奇怪，你执政了7年了，然后这个法你修不好，那这个时候你还怪别人吗？你应该怪自己吧。然后你要不要处分一下你的民进党的这一些立法委员？好，那你又巧遇的时候，大家感觉到最有趣的是在哪里？我觉得我们的记者实在很厉害，还去抛底，抛出来了以后，原来这些都是绿营的学生。其实为什么马英九被大家笑，被大家批评？我们在学校教书教了20几年，谁不知道当初民进党就叫你国民党退出校园，你国民党退出校园了，然后校园呈现真空，民进党后脚就跟上了，跟上以后全部补满。到今天为止，谁不知道民进党在学校是怎么活动？谁不知道那些学生会是怎么活动？谁不知道学生会里面常常听民进党的指示，然后呢，在学校里面斗老师？谁不知道啊？我们在学校教书的，我们谁不知道？你只要学校的哪个老师跟民进党意见不一样的时候，他在学校那些学生会怎么去斗那个老师？其实大家都知道，但是问题就在于有没有办法解决？没有，因为他已经进去了，而且他动不动就跟你搞民粹，在学校里面他批斗老师，他在学校里面透过学生会去斗争。
我坦白说，这个是哪一个学校的老师不知道？每个老师都知道，而且还不止如此。一个系只要有一个绿营的老师进去，那个系就完蛋了。他在学校里面就斗那个系的系主任，然后最后就引进第2个绿营的老师，引进第3个老师，最后那个系就沦陷了，就被绿营的掌控。谁不知道啊？国立大学满地都是，不是吗？好，陈明文没有那个关系，没有这份背景，能够贷款那么多吗？是啊，1亿呀。台湾的民众眼睛雪亮的很啊！你不要在那边找法律漏洞，不要在那边找那个灰色的法律。大家在问的是，谁帮他去找那一些可以贷款那么多的那一些漏洞出来？那当然就是因为他的身份嘛。没有错，现在要买个房子贷款啊，你想要贷到8成很难，7成有时候都还贷不到哦，有时候只能贷到6成。怎么可能超贷啊？这个一定是有特殊的大家都知道嘛，状况。来，真是请教严正声老师。第一个当然就是台湾这种都我觉得是蛮神奇的哦，这个也是台湾的一个奇迹，就是小吃店也可以得到很大的标案，那个杠杆几乎就是等于是你小小一点东西就可以让你长出很大的这个标案。那我觉得陈明文在嘉义，如果说他今天是这样的一个情况，那基本上比起这个小吃店，我觉得他更应该，他觉得我的身份应该就是有这样子的价值吧。我觉得这个应该就是台湾的政治大概已经分赃到一个很严重的状况，很难改变了。那刚赖老师讲这个学生的问题我觉得我们当初就是有一些我觉得蓝营的老师也是不对，就是当初讲到这个学生政党退出校园，说老实话，我在美国教书读书前后差不多快20年从来学校里头都有 Young Republican、Young Democrat， 长期在那边讨论，一点问题都没有。对，应该都可以。我不晓得我们台湾那个时候怎么因为我还没回来，怎么那么糊涂的就觉得说哇，人家一讲说政党好像要退出校园，你好像有原罪一样。原来在校园本来就可以欢迎你进来，大家一起来竞争。我觉得这个应该是这样。甚至你先去看英国那个保守党，他们年轻的在校园里头活动的很强绝对不会是这样的，所以没有问题的。但是你今天被民进党占领了以后，我觉得现在的问题就是，我觉得也没有问题。但是民进党的文化，我觉得把年轻人教坏，这是我很不满意的部分就是说，包括造神，我们台湾可以停止造神了吧？我常常跟我的学生讲，我说你是台大、政大的学生，那如果你今天碰到你的那个支持的民进党对象，真的是比你的程度要差很多，你怎么还会去帮他去做这些崇拜？对，崇拜。我说你们才是你应该是偶像，怎么会他们是偶像呢？所以我希望我们的年轻人稍微醒一点，不要再被这个造神的这种假象给骗过。是，尤其你是知识分子你照理说你应该要更这个我一定要想补2句 AIT， 是因为我自己在非洲看过很多大使馆那非洲。包括像刚刚你们提到黎巴嫩也好，或者伊拉克的，那包括我觉得在像这个肯亚跟坦桑尼亚都被攻击过，恐怖攻击过，所以美国那个大使馆都要纵深很深。是，然后有些地方它因为它是霸权嘛，它围几条街都可以的，但是台湾可能是最亲美的。如果我们去想想，以前在信义路上面，你那个公车过去丢一个炸弹都丢得进去的，都没有发生过任何对美国不满意的情况。美国在台湾是最安全的，所以他要这个腹地，其实就是刚才你们提的一些其他的用途，绝对不是有这个必要说需要有这样的纵深。所以有可能是要撤侨，要撤侨用在这个 emergency 的状况下做什么样用？就是万一机场不行的话，他们可以停直升机嘛。是，